自从听说美伊里亚即将翻唱《青鸟》，浪姐的4公可谓是备受期待。毕竟浪姐的音乐总监赵照都发话了，你们就好好期待吧。如果这首歌不震撼你们，是吧？我提头来见啊！如果说美伊里亚的开头唱出了原版的热血，那之后的唱跳可就是彻底跑偏，看火影的不看火影的都沉默了。热理想，至如今只言片语的力量，决定展翅飞翔，决心不再彷徨回望，我们目之所向，在那片洁白云上。好不容易等到节目播出，却硬生生被网友们骂上了热搜。不仅根本没有 get 到原版的精髓，更是白下了美伊里亚和安贝尔这样的好歌手。同样是填词，陈乐一的这版《青鸟》却唱出了灵魂。展翅高飞之间，愿能到达梦的终点，铭记一直向前。是那片雪白云天，是那片雪白云天，是那片雪白云天。还有詹雯婷和张远合作的《青鸟》，唱的也是跟浪姐统一版本，不过人家可没玩些花里胡哨的改编。两位一个是老火影迷，一个是飞儿乐队的前主唱，这纯正的摇滚风不比那唱跳热血多了吗？冲破云端翱翔，守住曾经梦之所向，挣脱一切翱翔，在那片湛蓝穹苍，在那片湛蓝穹苍，在那片湛蓝穹苍。听了这么多翻唱版本，无法超越的永远是生物鼓掌的原唱，满满的都是情怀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们一起来欣賞一下吧。你最喜欢的是哪个版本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振り切るほど青いあの空、青いあの空、青いあの空。